金人湖旁边安排的这顿漂亮饭简直不要太巴适，在这里一边欣赏美景，一边吃个漂亮饭，这个氛围感简直不要太好。这个4季餐吧直接就是在沙滩公园旁边，关键是不到1张毛爷爷给你安排这么多好吃的，除了有主菜的太北小炒黄牛肉、泰式香茅烤春鸡，还有炭烤香茅松板肉3选1，还有主食传统意式肉酱面、黑胡椒牛肉意面、鲜虾青豆烩饭，以及泰式鲜虾菠萝饭4选2，更有香蕉芝士薄饼以及2杯饮品，还有一份实力蔬菜沙拉。在这里，不管是朋友聚会，还是情侣约会，或者带着孩子来沙滩赶海，都可以吃得非常的开心。不愧是世界科幻公园，这里环境真的是太好了。我把团购链接放在左下角了，心动的朋友们赶快去冲！